先来关注台风。双台风莲花和灿红正在逐渐逼近我国东南沿海，并呈南北包抄之势，先后在东南沿海登陆。台风莲花今天中午12点15分在广东省陆丰市甲东镇沿海地区登陆，登陆时中心附近最大风力12级。登陆后，莲花继续以15公里时速向偏西方向移动。 广东省气象服务中心表示，台风登陆的地方草屿岛自动站被台风摧毁，摧毁前陆的风力达到15级。受台风影响，截止今天12点30分，揭阳潮汕国际机场共取消航班53班，36个航班将推迟起飞。汕头市区内马路上车辆行人较少，随处可见折断的树枝，不少树木被强风吹倒，部分低洼路段出现积水，路过的行人艰难前行，也有车辆担心熄火掉头绕道。 在汕头市汽车客运站，售票大厅已关闭，不少客运汽车停靠在停车场内，客运站暂停营运。受台风莲花影响，福建省中南部沿海阵风9到10级，东山实测风力已达11级。福建省防汛抗旱指挥中心今天组织气象、海洋、海事、水文等部门会商后，进一步部署防台风工作。 今年第9号台风灿红可能于11号上午登陆福建福鼎以北沿海地区，登陆时强度为强台风或超强台风。今天夜间起，福建省莆田以北沿海将有8级以上大风；明天上午起，福州以北沿海将有10级以上大风，福州、宁德两市降雨量达100到200毫米，局部将超过300毫米。目前，福建省正值天文小潮，预计沿海将有50到130厘米增水，但不会超过蓝色警戒线。 福建省防汛办要求宁德、福州沿海养殖鱼排上的老弱妇幼人员，务必于今天18点前全部撤离上岸；宁德、福州、平潭、莆田沿海养殖鱼排上的作业人员，务必于明天10点前全部撤离上岸。